没骗人，哎呦，我真的是黄子韬，我疯了，我走了，拜拜。我现在躺在床上休息，这个好好玩儿，我又回来了啊！嗨，大家好，有什么问题想要问的，请说啊，不要客气。我也很开心，不好意思啊，我这手机好像音质不大好。刚有人说想听我唱首歌，那我就唱一个舍不得了。爱你不后悔，不想你变得憔悴，心一直挂念，不管多远，我都想去那里。有什么问题想要问的，请说啊，不要客气。我还有表情包呢，我给你们看看啊。对，大家一定要多听听我写的歌啊。我写歌了，我写了很多歌，但是我现在在拍戏，所以我没法录音，我没法准备，懂不懂啊？所以呢，我就攒了很多的东西，等拍完了以后，我有休息的时间，我就去把音乐做出来。其实已经有很多做完的音乐了，大家可以多多期待哦。是我发明了勾带，我是勾带的版权人。刚才看到有人问我，海浪对我而言是什么样的存在？我告诉你们啊，海浪对我来说是像家人，又是我最爱的存在。我说的好驴唇不对马嘴，让我整理一下。我这魔性的笑声，有没有抢到音？哎，那介不介意我说抢到话？抢到话，跳挺了。不是那么多音，我怎么能是吧？那么快的回过去了，给点时间嘛。然后你再去天天勾带勾带的，你天天勾带多不好。你好啊，这是欧维刚粤语，好听了，没什么丢音了。怎么抢到话？哇，对吧？来给大家唱一首歌吧。大家想听什么，就打到屏幕上。说你爱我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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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宝贝儿。我刚才唱的那首歌是潘玮柏大哥的《说你爱我》，但是我忘记词了，我就用《说你爱我》代替了，好听吗？下雨天了怎么办？我好想你，不敢嫁给你，我找不到原因，为什么的忘词了？我没有说谎，每颗泪是相亲的保存。我的 baby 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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oh like baby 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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oh，12点我也想，但是我好困，因为明天我很早很早很早我就要起床了。天哪！虽然我很想睡觉，但是我好舍不得你们。看到大家安慰我让我睡觉，我真的好欣慰。你们都好懂事儿啊！我今天真是太可爱了，我自己都被我可爱到了。其实我也不知道为什么我今天那么可爱，但是我想告诉大家的就是，我好困，我打算睡觉了，晚安。谢谢所有人对我的支持，我还希望下次能够利用这个平台和大家一起聊天儿。那我就先睡觉了，大家也要好好休息，我会很想你们的。谢谢所有人对我的支持，我爱你们，晚安，么么哒。